咱们理想车主新车提回来以后，第一件事情不是贴车窗膜，也不是装座椅脚垫，有一个地方的异响问题，理想车主们一定要提前注意了。首先，我们来到前排，把主副驾驶的座椅往前调，然后我们来到后排，可以看到在主副驾驶座椅下方各有一个裸露在外的空调出风口，它这个出风口没有给我们做任何的防护，而且与我们的地面是一个齐平的状态。像后排经常坐人或者小朋友的脚底的沙石，还有小朋友的玩具零食，一旦掉入这个出风口管道里面，就会产生异响和异味。想要把它取出来，要把整个座椅全部拆了才能解决，非常的麻烦。不过我们可以提前装一对出风口保护罩，不锈钢的材质不会生锈。安装方法也是非常的简单，首先撕掉背后的 3M 胶，对其出风口粘贴上去即可安装完成，有效防止杂物进入，同时不影响出风口的正常出风。需要的车友们左下角链接放心冲。